天庙不挡，风声只去放凉，酒鸡在晃，文官送行在长亭上，玉百姓跪道旁，头顶城装喊冤枉，他们状告包勉为官不良，一告他掌官欺民勒索百姓，二告他草菅人命枉法贪赃，三告他泼墨宰粮欺君罔上，条条罪状反汪汪，押宝免审问长亭上，百姓们纷纷诉冤枉，铁证如山不许谎，报名的话公已成章，如山谁敢抗，长亭之上空大下报免身亡，扫扬报免是你的亲骨肉，小弟我扎纸也心上，怎奈是我把对人不能两样，对人言对己宽，不登我若是免死心想包面来快放弃，不是下了百姓上去，君子非官放他登，留